我刚才看到一个人，我们想问他就是到底在哪儿检测，然后他说这个是到8点就结束了，你们为什么在这儿？我今天晚上要做一个新冠的检测。首先我想说明一下，我现在没有任何新冠的症状，就是在网上它不是列出来有几大症状，就是发烧，什么持续的咳嗽，还有就是味觉和嗅觉的丧失，我其实一个症状都没有。但是我要去做检测的原因是因为这个学期到了期末的时候，有越来越多的学生确诊，我办公室里面的一个同事他也确诊了，他坐的稍微离我应该有超过2米的距离吧，所以我当时我就觉得我应该不用去检测，因为其实我平常跟他的虽然在一个办公室里面，但是接触比较少，我们的对话方式都是用吼的，就是不会坐到对方的旁边，我当时就觉得我应该不用去检测。但是今天我的另外两位同事他们坐的也稍微离我比较远，但是他离我的那个第一个检测出来呈阳性的那个同事他们坐得更远，我就想不通他们到底是怎么染上的。那两个同事他坐得比较近，他们两个都确诊了，等于说如果你想象这是一个三角区，我这个同事这两个确诊的同事在这一区，我另外一个第一次确诊的同事在这一区，我就是在这个三角。虽然我们都有一点点距离，但是我现在有一点点担心我会不会是那种无症状的感染者。我问了一下我同事，我说是从咽喉取样还是从鼻子，他说咽喉也要取，鼻子也要取，所以我就要去感受一下传说当中让你会痛哭的流眼泪的一个从鼻子取样。因为我另外两个同事他们坐的呢，刚才不是说三角吗，他们两个就坐在这个三角的中间那一区，就有一点和我的位置有一点像，他们两个都去检测了，两个人都是阴性的，就是没有感染上，所以我觉得检测出来是阴性的可能性还是比较大的。因为我没有任何症状，马秀也没有任何的症状。我现在准备要出门了，在今天呢是12月14号，今天的下午政府又出了一个新的政策，就是把伦敦地区的那个疫情防控变成 tier 3， 这就意味着在伦敦地区现在的疫情已经达到了最高的防备状态。我现在戴好口罩，准备和马修出门一起去做这个核酸检测，等一下见。我现在快到了，这个 test center 就在我的右边，看起来好可怕呀，不知道去哪儿，特别无语。我刚才看到一个人，我们想问他就是到底在哪儿检测，然后他说这个是到8点就结束了，你们为什么在这儿？就后来我查了一下地图，发现走错地方了。我之前还问了马修知不知道那个地方在哪儿，他说知道的。刚才我去做了检测，就是进去的时候他会查你的身份证，然后再进去以后他会给你一个自助的一个 kit， 所以最后就是自己拿那个棉签棒自己在那儿往嗓子里面还有鼻子里面自己捅，所以我也不知道最后我有没有按照规定就是做的准不准确，所以希望结果出来会是阴性的吧。我回家了，现在呢准备做一个热巧克力，这个是我之前学生在圣诞节快放假的时候送给我的。快，现在融化的差不多了，倒一点点这个。